这个封面故事呢，讲到的就是 DC 的一个创办人了哈，这个亿万身价的创办人，实际上从事极限运动，然后他有参与相关的一个 Rally 赛事了，相关的一些极限运动的汽车极限运动的一个挑战哈。那在去年，也是阴错阳差之下，促成了他虽然没有参加在美国举办的这个金卡纳的赛事哈，但是呢，他已经准备好了，他必须要展现出他的实力给大家看。所以他也利用这些 idea 哈，结合了这个很多的异业，大家一起来拍摄了这么一段的影片，而且去年播出到现在，上 YouTube 上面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哈，已经超过2000万人点阅，超过2000万人的一个点阅的一个记录。好了，这个我们不能再卖关子了哈，或许朋友都没有看过，但是在电视上可能你是第一次透过我们的镜头，大家可以看到好这个精彩的演出，我马上来先欣赏一下。OK 哈，小新，其实看这个影片，怪不得他这个播上这个 YouTube 上面，光半年之内就2000万人点阅了哈。2000万还是半年前的数据。半年前的数据。对，经过这几个月，我想应该5000万有可能。现在还是持续的有增长哈。其实我们讲说 ，Ken Block 他做了这么一个表演哈，也是阴错阳差，因为赛事的关系哈，没有，所以说他就做了这样子一个表演哈。不过这次的这个地点，其实我看完之后，我很想说，我的车我可不可以找一个这么好的一个空旷的地方哈，就让我去这样子开车哈，那种感觉很棒。对，它这个地点其实是在美国这个 LA 的一个叫做 Air Toro 的一个已经停用的空军基地，所以刚刚有看到它从机棚冲出来，跟一些那个广场，这都是飞机的跑道。其实而且说是个飞机跑道，它的路面的要求其实也都会比较好一点哈。其实在这种场地做这样的相关的一个表演哈，其实我看到。就像我们现在所有赛事的一些表演啊，在金卡纳的部分，其实有些动作可以帮我们稍微说明一下。我们看到很多他做的像是这个180度的掉头，或360度的这个原地绕圈，这个都是
可以说是甩尾，你也可以说它是金卡纳，因为它现在模拟像它故意有做出一些效果，让车尾去擦撞到。哦，那是故意擦撞到的。对，我觉得它应该是在有一些剧情的部分，它如果太安全的过这个弯，其实没有什么。其实你360度，光360度绕个柱子，那个是。还不够看，其实它还有个大半径，大尺镜。我们等一下可以看到，它不光是绕，它其实绕的角度非常的夸张。嗯嗯，它几乎是一般 rally car 来绕这个锥，不是这样走这个路线。它绕的是几乎已经违背这个物理、这个机子的这个运算出来的路线。而且你是要过弯，对不对？我们说过个弯，其实不单纯是一个路面上面过弯的表现，中间就是这个锥筒的距离，它完全是几乎是贴着锥。我想他在拍的过程中应该也是尝试了应该有10几20次才有可能做得出这个画面。OK， 哎，我这个印象就有点让我想到说上次 Upshin 杯办那个舞狮斗甩尾啊，舞龙舞狮斗甩尾，他用这个赛格威这个两轮的这个自走器哈来做一个相关的配合哈，在这个配合上面他还是继续往前进。对，这个其实他是 Segway 就是一个缓慢的速度定速在往前行，那Ken Block 就是要精准的油门控制它这个车，因为这个车其实马力超过500匹，嗯，它要烧胎烧得这么漂亮，真的也是要驾驶有一定的功力。哎，小晴，像这样子哈，我觉得像你从室外又进到室内，进到机棚，对不对？机棚里面你做了一个360度的转弯之后，你回来你开出来还要对准那个出口开出去，这也相当难得哈。在这边他做了一个什么，现在这个就是他表演一个几乎前轮是定在原地的一个金卡纳的360度回旋。好，所以说其实，在金卡纳里面，他其实路线这样规划之外，他在里面要做一些完成一些所谓的动作的要求。对，当然正式的金卡纳比赛还是比的是时间，当然画面就不会有这么华丽。那 Campbell 是把这个甩尾的成分加进去，让它更加凸显出来。好了，我们想说像这样子一个厂车哈，交到他手里面哈，他其实也花了将近一个半月时间做改装嘛，相关的改装。对，这个我们看到第一集这一台的所谓的我们国内讲猪鼻子的 Impreza。旧款的 GDB， 他也是花了一个半月交由这个 Crawford Performance 美国当地一家专门玩速八路车的改装厂，那动力从原厂的300匹左右已经改到500匹的水准，才可以让他这个，因为他本身是属于四轮传动的车子，你要甩尾烧胎，其实较一般印象中的后驱的车款会难度高很多。那我们刚刚看到 Campbell 画面，烟可以冒到这么大，其实这个轮胎的配方。跟车的动力输出都有特别精心调教过。OK， 好，当然这个整体的一个设计哈，最主要是要强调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比较趣味性的一个部分哈，整个不再是单纯大家看到在跑路线而已哈，其实在里面结合了所谓的建筑物的部分是相当精彩的，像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哈，像这现在他做这样这个动作这种模式。它也有它的困难度在。其实这个就是用一个比较高速，可能大概我推测大概是有3档150左右的速度在做这个滑胎。嗯，它是要呈现的是一个高速的一个滑胎的精准控制。其实滑胎也可以绕大圈的。可以。啊，滑胎也可以去做绕大圈的这么一个动作哈。当然我们今天这个动作我刚刚在讲这个，啊。你除了要过弯之外，其实中间还有一个建筑物的，对，它就是绕建筑。我们稍后在第二段可以看到同样一个创意的发挥，第二段又是更极致，会更精彩，也是用这种感觉一个过弯在创意啊，会更精彩哈。当然这样子的成本也相当高哈，这样子一个其实是有很大的风险，尤其我们等一下看第二集就知道我想的风险在哪里。而且这个我想哈，这个除了装备好之外，技术其实也。非常重要哈，这个技术也是相当重要的。他有没有像类似这样子的，目前这样的表演哈，在美国有这样子？哦，他在美国其实有做一些像这个影片发表，他们都有做一些秀的表演。那像我们在网络上也看到，他最近也受邀，即将受邀到英国的 Top Gear 节目，也请他去表演。对，所以他现在已经是。全世界在这个极限赛车里面最红的一个代表，所以说怪不得人家讲说 Rally， 讲到 Rally 开速八路厂车的这个选手哈，大家倒是没有记得在 Rally 赛事当中成绩很好的人，对他的印象非常深刻哈。而且你看这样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展现哈，最主要我觉得能够呈现在观众面前的会非常吸引大家的。同时我们要告诉大家，这个是经过设计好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动作的一个演出哈。我们在台湾这个环境哈，其实大家最
最担心的就是怕到有人看到，他都会去想，可能今天小新看到之后，他就想搬一个这个封闭式的一个区域，他就做这样的相关的表演哈。这边还是特别的提醒大家哈，是有危险度。其实这个还是具备有相关的一个危险度存在的哈。